花生油，中国人的橄榄油。北京烤鸭，宫保鸡丁，麻婆豆腐。中国菜在全球可谓是久负盛名，其煎炒烹炸等烹饪方法让人眼花缭乱。可西方人不知道的是，中国菜在食用油的选择上也有自己的特点。与西方人喜欢橄榄油不同，花生油是中国人最喜爱的食用油之一。为什么中国人用花生来榨油？原来，花生是中国人最喜欢的传统食品之一，在中国各地均有种植。目前，中国花生总产量约占世界总产量的 40%， 其中以山东、河南等地种植面积最大，产量最多。花生的蛋白质和脂肪含量比肉、蛋还高，所以有人把花生叫做素中之荤或植物肉。根据古籍记载，从清朝开始，中国人就开始食用花生油，后来花生油渐渐成为了中国人主要的食用油之一。花生适合烹炒煎炸，非常符合中国人的饮食习惯。除此之外，花生还含有丰富的油酸、亚油酸、维生素 E、锌、钙等多种人体需要的营养元素。因此，花生除了食用，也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自古以来就被称为长生果。中国有句俗语，常吃花生能养生，因此花生油又被称为中国的橄榄油。经过国内外营养学专家通过科学实验证明，花生油在预防心血管疾病方面能够发挥有效作用。经常食用花生油有益于人体的心脑血管健康。近年来，中国自主研发的高油酸花生油已经面世。这种花生油里的油酸含量大于 75%， 可与橄榄油相媲美，并且具有营养丰富、健康美味、香味浓郁的特点，深受消费者的喜爱。据专家介绍，油酸被营养界称为安全脂肪酸，它本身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可以降低人体内坏的胆固醇，同时又能升高人体内好的胆固醇，可以有效降低心脑血管的发病率，降低血压，减少炎症，降低大脑退化的发病率。目前，花生油的主要制作方法为压榨法。压榨法就是靠压力将花生里的油脂分离出来。压榨出来的花生油具有色香味俱全的特点，并且保留了花生原汁原味的新鲜度。花生油作为中国的特色食用油，除了受到中国国内消费者的欢迎，还远销日本、韩国、东南亚等地，受到国际消费者的喜爱。